测试出没派音乐播放器，把电源打开，系统开始启动。看到这块板子的使用状况。好，现在已经开启。然后板子那个也显示它的那个版本。然后这个地方就是登录它的账号。这个步骤可以不用做。看到电脑这部分，首先网页要先进入它的那个网站里面，这是它的页面。然后我要插入那个 USB， 把它去读那个外接的设备。我这边有数字键盘，之后可以拿来用。然后回到网页部分，来选择歌曲。这边也有显示我在放的音乐是哪一首。外接喇叭。现在放音乐，然后可以给它调大声，调声音。